现在我们是来到了这个官渡古镇的云子博物馆。现在走进云子博物馆呀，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元素都是和围棋有关的，都是古香古色的。现在在我的正上方啊，我们可以看到云子棋院四个字，这四个字下面有一盘棋，这盘棋听说是我们国家棋圣聂老聂卫平所相关的。这盘棋局呢，是1985年8月27日首届中日围棋擂台赛第13局由聂卫平对战小林光一的一场举世瞩目的围棋大战。当时聂棋圣指的是黑棋，赢了2目半。这盘棋局可以说是影响中国围棋命运最重要的一局。走进展厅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从明清到如今有许许多多的这种物品都是和围棋相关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云南围棋子的制作历史始于唐代，盛于明清。在明清时期，云子作为贡品进献到皇室，是举世公认的其中圣品。云子的传统制作技艺在民国初期失传，直到1974年昆明市第12中学及校办工厂组织科研小组，通过几颗残存的老窑棋子进行了成分分析，并查阅大量的历史典籍和反复的摸索试制，终于成功复原了云子的生产配方工艺。云子采用云南特有的紫英石、玛瑙、石英砂等一些矿物质打磨成粉，在1200度的高温里进行熔炼。操作是一点一滴一升成，虽然滴子只要3秒，但这道工序却凝聚了工匠师傅们无数的付出与心血。那您制作云子多少年了？这个是不是需要很长时间的一个工？如果培练一个师傅，最起码要3年以上。高温淬炼，凝神屏气，一位技术精湛的师傅一天也只能滴出3副围棋。而滴子之后还要进行退活、打磨、清洗、晾晒等工序，到这时，这枚真正的云子才能绽放出温润的光华。这个云子啊，它的腐蚀是呈黑色状的，但是它仰视起来呢，就是碧玉环，它是墨绿色的，是非常的神奇。经过手工挑选，白子温润如玉，黑子乌黑碧透，尽显云子儒雅之美。目前云子已经销售到了全世界30多个国家，而围棋的魅力也吸引着越来越多的孩子来到官渡古镇的云子棋院。我看我爸爸下围棋特别厉害，我想超过他。这种游戏呢，可以让我自己动下脑筋，这样子我成绩也会变好点。我的改变是我会认真学习，而且每天学习的效率很高。云子棋院位于昆明官渡古镇古渡长街上，春节期间棋院正常开放，做好疫情防护，你也可以来一趟云子之旅。